一般我们会把它拨穿啊，就输入过去了。哦，这输入过去的话，就是等于没有漏网之鱼，知道吗？哦，那穿到另外一侧胸腔去。哦，然后这样的话就表示说这两个夹掉就没有漏网之鱼。哦，如果有旁边还有侧枝啊，哦，有些时候怕有侧枝，那你没有扎到，它是有危险。我现在是把它旁边的脂肪